国的第一代偶像男团水晶男孩，自2016年重回演艺圈后，现在各成员都忙碌于自身的演艺活动。最近团内多名成员也相继来中国台湾举办活动，而9月将来台举办演唱会的成员江承勋7月28日于首尔 Big Dental 安可演唱会上演唱的 Big Bang 的一首歌，却意外引爆了争议。原来是因为江承勋所唱的歌是 Big Bang 去当兵时为了给粉丝礼物而制作的 Bounce on 花路，因为这首歌 Big Bang 从未现场表演过，而江承勋却编了舞蹈在演唱会上表演。不仅如此，他也进行了改词，并在原歌词中原本 Big Bang 的部分改编成自己的昵称 HONY。 而演唱会后，当大量影音流传于网络上后， Big Bang 的粉丝对于江承勋这个行为表示了极大的不满，并且在各大社群网站上创立了水晶男孩江承勋花路解释的 Hashtag。VIP 们认为江承勋不尊重 Big Bang， 而要求他道歉的理由有三点。第一点，是因为粉丝认为这首从未被表演过的歌，江承勋擅自改变歌中 Big Bang 名字的歌词，并且自行编舞，已经不单单是 cover 的表演。第二点，是因为这首歌是 Big Bang 入伍时给粉丝们的粉丝曲，因此对于双方来说有着重大的意义。粉丝们不懂，明明自己也有 Bad Song， 为何还要在演唱会上唱别人的 Bad Song。第三点，则是因为连目前唯一还没去当兵的胜利都没有自己一个人先表演这首歌，而江承勋这样第一个公开演绎给粉丝们借花献佛以及蹭热度的感觉，还说难道 Big Bang 回来要向前辈学习这支舞吗？ Fans， 对于爱豆级粉丝来说真的是极为重要的歌曲，因此能够理解 VIP 们生气的原因。